我死了。你连他的尸体都不碰，你连尸体。叶君浩，怎么回事啊？妈妈，爸爸，爸爸，妈妈。啊！是，小兔子。谢谢老公。我重生了。我穆初晨对灯发誓，绝对真心实意疼老公爱儿子。如有谎言，灯灭人亡。你的话能相信，猪都可以上树。嗯，你说话算话。我叶君浩的女人只有穆初晨一人。只有一个男人。